撒一脚，私了再碰一个，直接甩起。现在带根烂人掉，吃点菜还是自摸就看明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麻将打的臭，兴趣爱龙回的沙漏。今天带的是神马血战2级联播，本场阵容上家汤很漂亮，对家牛牛，下家 AOA， 上家缺腕，对家血统，这个有担心到，恼火都是麻的。刚打缺，一条就出现了，先杠一个，下个雨。二来出现，再碰一个，这个牌打童子牌要稳当一点了，结果打成3龙出血，上家复牌，打成9万，对家一直在考虑，看来考虑是杠还是碰的问题，结果还是遭杠了，只是还他一个雨而已，问题不大。一龙出现，再碰一个，直接下校，现在负6、9头。既然4条也出现了，那就撒一脚，再碰一个，这下大灯掉甩起。来张6筒，现在没现过，那就继续打7筒，稳当一点。对家打出6筒，还是复牌了，稳当一点。这个牌不可能去找自摸，复个大灯掉带根儿3番，还是应该满足了。最近那个赞真的少得有点可怜，各位新老朋友们还是支持一下，帮忙搓一个。观看视频的时候就是一个顺手的事情，谢谢大家。上家和对家缺腕，我下家缺条。对家打6筒，下家杠，巴上挨个小雨，结果他杠起4万，又杠，又挨一个雨。9龙出现，终于等到对子了，我还是碰一个。两家人缺腕，腕子先不动张，先打7筒。来张5万成砍，腕子又舍不得打，那就只有继续开童子嘛。虽然说下了个死角，掐起完是没得了的，下家碰过，外面又现了一张，已经断张了。上家打8筒，直接丢我面前，你好像找错方向了，结果对家要直接复牌。2万出现，这下终于可以还轿了，碰一个打6万，掉8万。上家3龙点炮，把下家也送走了，这下就只剩我上家2个人慢慢耍。哎呦，还能摸到9筒啊，那就不客气了，杠一个。杠起8筒好尴尬呀，对家是对处还是单调嘛？想了下还是算了，直接打8筒，还是掉我的8万，稳当一点。上家的高光时刻，直接2连杠，杠得我心慌慌。还好5万出现，杠一个，把2个8月挣回来。杠起5龙成对，这个时候就只有打8万了，这样子稳当一点。好，吃烧烤，直接把5筒摸到，稳当了的，双根自摸3番。